恶魔果实的力量究竟是什么？探究黑屋子的能力之谜。大家好，我是朱日本。海贼王的故事已经来到最终章，谁会成为路飞最后的对手，也成为大家关注的焦点。黑屋子毫无疑问就是最具 BOSS 潜力的一人。这期视频我们就从刚刚过去的鬼岛决战出现的一些新线索来探讨黑屋子的能力之谜。漫画1044话，当路飞觉醒无胆时，我老星也终于说出了香蕉果实真正的名字。当时就提到了一个恶魔果实的新设定。动物系果实拥有自己的意识，我老星甚是感慨，尼卡果实就好像一直躲着他们一样。换个角度也可以说，尼卡果实一直在寻找最适合继承这份力量的人。尼卡既为海贼王世界中的太阳神，是一个能给人们带来欢笑的解放战士，与代表着欢笑与自由的乔伊波伊十分契合。所以路飞吃下香蕉果实是命运使然。再回过头来看440话，黑屋子与艾斯对峙时说出了暗暗果实的秘密。蒂奇之所以加入白胡子海贼团，就是为了等待暗暗果实的出现。当艾斯质问他因此杀害萨奇时，黑屋子意味深长地说了一句：“其实是这个果实选择了我。”试想一下，蒂奇为了达成目的，甘愿在白胡子船上蛰伏了数十年，而当目标出现时，又不惜对瓶子里最亲密的伙伴出手，犯下这艘船上的大罪。这份隐忍与狠辣，也正好与暗暗果实完全契合。他被称为最凶恶的能力，因为他对同类有着强大的杀伤力。几十年来没有出现的暗暗果实，何尝不是在等待像蒂奇这样的狠人呢？虽然现在还无法确定自然系果实是否和动物系果实一样拥有自我意识，但是如果想要解锁恶魔果实最强大的觉醒境界，就必须让自己的身心与能力匹配。前者指的是能力者本人的实力，后者指的是恶魔果实力量本身。可多的说法其实就是把能力所代表的恶魔认为是身体内另一个存在，另一份隐藏的意志。纵观海贼王中的角色，有不少人物都是性格与能力相匹配。例如手段狠绝的赤犬得到了破坏力极强的岩浆果实，喜欢操控他人命运的多弗朗明哥得到了如同木偶体现般的线线果实。每个人都只有一个自我，在吃下恶魔果实后就匹配了一个恶魔，这份能力与意志将会与自身相辅相成。而如果想要吃下第二个果实，就相当于引入了第二份恶魔意志。如果没有另一个自我，就无法匹配这些力量，最终身体爆炸而死。基于这个推测，我们再来看另一个更加关键的问题：黑屋子为什么在拥有暗暗果实后还能得到真正果实的力量？回顾一下当时在顶上战争尾声，黑屋子夺取老爹能力的经过。黑屋子海贼团先是合力将重伤的白胡子彻底杀死，然后给白胡子的尸体盖上了一块黑布。蒂奇走进幕后，等再出来时，已经可以使用真正果实的力量。这段情节至今留下了好几个疑点。第一个疑点，白胡子死后，黑屋子才把幕布罩上，又过了一会儿才得到能力，他怎么保证在这段时间内真正果实不会重生在其他地方呢？漫画676话，凯撒的史莱姆在濒死状态时，熔岩果实就已经在附近的普通果实上重生，这是第一次展示恶魔果实重生的经过。随后在漫画703话，尾田又给了果实重生更加具体的设定，还画出了一个果实轮回的示意图。当能力者死后，恶魔果实能力会像魂体一般离开，并依附在其他果实上，成为新的恶魔果实。后来在德雷斯罗萨大战尾声，巴蒂斯曾经想要干掉路飞，夺取他的能力，当时他身上就背着一个印有恶魔果实花纹的包袱，里面很可能就是一些普通果实，用来在能力者死后吸收恶魔果实能力。这两处情节说明了，想要收敛恶魔果实能力，关键是要在短时间内给恶魔果实能力找到下一个载体，而暗暗果实的能力和黑布都不是必须的。反过来想，既然不是必须的，那黑屋子还这样做，一定是有别的原因。明哥将黑屋子的出现称为好戏上演，而黑幕最常见的作用就是暂时遮住舞台，不让观众知晓里面的秘密。这也说明了黑屋子当时用了不同寻常的方式夺取了真正果实的力量。从漫画镜头里，我们无法判断他有没有准备果实，但可以肯定的是，他也无法保证战场上其他人没有偷偷藏了果实。如果他想要成功拿到能力，就必须在白胡子死后阻止能力在其他果实上重生。带着这个结论，我们再来看第二个疑点。黑幕揭开后，白胡子的尸体并没有什么异常，也就意味着蒂奇并不是直接从身体部位获得能力。这就要聊到另一个悬案，大妈获得魂纹果实的谜团。当年大妈在生日会上由于太激动，将眼前所有东西全部吃下，等到她清醒过来，修女和其他玩伴已经全部消失了。尾田显然不会在少年漫中画出太残忍的情节，但是目睹了事件经过的巨人和后来成为厨师长的长面包都将玲玲视为恐怖的怪物，所以到底发生了什么，大家心里都有数了。这次事件后，大妈就得到了魂纹果实的力量，魂纹果实可以将他人的寿命以灵魂的形式夺走，所以在海贼王的设定里，灵魂与寿命是互相关联的。这个果实还有个能力，可以通过消耗自己的灵魂，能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是当周围可以掠夺的灵魂都太弱小时才会使用的杀手锏。大妈在对战基德和罗陷入苦战时就使用了这个招式，而当时在生日会上的修女遇到的也是类似的情况。玲玲拥有能够毁灭巨人村的恐怖力量，如果她真的准备把修女吃掉，修女周围的小孩太弱小，无法用来增强力量，所以修女极有可能在生死关头抽出了自己的灵魂，想要立刻增强自身。然而玲玲并没有给她这个机会，将她连同灵魂一起吞掉了。这个猜想还有一段剧情可以佐证。大妈抛弃宙斯后，曾经指使赫拉去吞噬宙斯的灵魂，来增强自己的力量。然而危急时刻，宙斯的灵魂离开身体后，又因为赫拉咬住了天后棒，将灵魂塞进了天后棒中。在这段剧情里，灵魂不仅像食物一样，同时也保有自己的意识。虽然他们都来自大妈，却是不同的个体。
如果说恶魔果实的力量就是寄宿在能力者的灵魂中，那么当能力者的灵魂被他人吞噬或者夺取之后，这份力量也会随之转移。这也许就是大妈获得魂果实能力的奥秘。我们还能从布鲁克复活的经过得到启发。当年他死后，黄泉果实的力量发挥作用，将他从黄泉世界带回。布鲁克以灵魂状态在迷雾地带徘徊了1年，即便身体已经只剩下骷髅，依然能够复活，证明了恶魔果实的力量就寄宿在能力者灵魂中，只要灵魂还在，就算肉体已经死亡，也依然能够发挥能力。回过头来看黑胡子，暗暗果实的黑暗引力能够准确无误地将能力者的身体吸引过来，也许正是因为恶魔果实的力量寄宿在能力者灵魂中，而灵魂与身体又是匹配的，黑暗引力其实吸引的是灵魂。黑胡子在接触到能力者身体的瞬间，灵魂中的恶魔果实力量被暂时吸收，身体变回普通人，能力暂时消失。而在脱离黑暗引力后，灵魂回归本体，能力也随之恢复。那么既然暗暗果实的吸收能力是针对灵魂，也就无需破坏能力者的身体。所以当时在马林凡多，黑胡子进入黑幕后，幕布里明明有一些奇怪的动静，但白胡子的身体却没有什么变化，因为黑胡子很可能是利用刚刚死去的白胡子身体，凭借暗暗果实吸引恶魔果实的力量，将寄宿在白胡子灵魂中的真正果实力量吸收。真正果实没有重生，黑胡子也没有吃下果实，而是直接赚取了这份力量，和灵魂一起吸收进了自己体内。由于这种方式前所未有，所以连溪流也不知道成功几率。关于灵魂的设定，其实在鬼岛决战中还有好几处，例如炎魔为什么会对琴音有反应，索隆见到的死神又是什么，这里就先不展开了。如果说大妈是因为魂果实的力量可以操控大量灵魂，那么黑胡子又为什么可以承受多个灵魂呢？其实尾田当时已经回答了一半。马尔科说，黑胡子的身体构造属为异性，意味着他的身体有着不同的性质。马尔科是白团传医，平时给伙伴们治疗时，肯定最清楚他们身体的情况。从他的口气来看，黑胡子身体的异性在白团内部并不是秘密，一方面说明大家习以为常，另一方面也说明之前没有人将他和恶魔果实联系起来。尾田卖了个关子没有讲明，但是可以肯定，这个异性是在吃下暗暗果实之前。带着这个疑问，再来看黑胡子身体另一个重要元素，不用睡觉。香克斯在听到这个消息时，第一反应是觉得黑胡子能够加倍享受人生，与当时艾斯见到黑胡子时说的一致。核心观点都是蒂奇有着更长的人生，他们都觉得黑胡子省掉了睡觉的时间，这部分时间使得人生变长了。而黑胡子这种不用睡觉的特点，在漫画中并不是个例。早在134话，草帽一伙在慈古岛时，路飞就曾经对三治说过，雪国的人不睡觉，因为一睡着就会死，并说这个是从村子里的酒馆听来的。这里指的应该是丰泽村马奇诺的酒馆。路飞也许是从香克斯那听来的，也许不是，这并不重要。关键在于雪国这个传说，在日本民间传说中也出现过。日本古代有名为根生代的习俗，据说在人的体内居住着名为三尸的3种虫，会在更生之夜趁着人们熟睡时跑出人的身体，然后向天帝报告这个人的罪行，天帝会以此作为惩罚，减少人的寿命。所以古时候的日本人会在更生之夜不睡觉，而一旦三尸虫跑出身体，就会变为名为金楼姑的妖怪，也就是日本民间的善神，它会出现在人们的屋顶，并使人生病，减少寿命。三尸的传说最早源于中国道教，只存在于人体中的3种神，分为上尸、中尸、下尸。金楼姑就是中尸的化身。雪国的人不睡觉，因为一睡着就会死，是不是跟更生代有点相似？不睡觉是为了压制体内的恶魔，而睡着后恶魔就会出现。恰好海贼王中就有这样一个例子，白马卡文迪许睡眠后会进入第2人格，如同斩人魔一样疯狂进攻。有意思的是，卡文迪许是知道自己的双重人格的，所以平日里一直压制着第2个人格出现，而第2个人格也只会趁睡眠时占据卡文迪许的身体。尾田目前还没有解释卡文迪许双重人格的原因，但至少说明在海贼王中，睡眠与人格、精神这些元素是有关联的。回过头来看黑胡子，除了雪国传说中的不睡觉，三尸传说中的数日3也在他身上体现了。海贼王中的旗帜通常会反映出船长的标志性象征，例如路飞是一顶草帽，香克斯有3道爪痕，而黑胡子海贼团最独特的就是3个骷髅。一直以来，基于这3个骷髅，大家对于黑胡子的猜测也有很多，例如代表着黑胡子有3颗心脏，黑胡子的身体缝合着其他人物等等。但是如果从精神层面去理解，认为他体内有3种或者3种以上的人格和灵魂呢？在下结论之前，我们不妨先来看看尾田在漫画里留下的线索。漫画134话，路飞、索隆、娜美在魔古镇遇到黑胡子，在对方一片好言之后各自离去。面对娜美的疑问，路飞和索隆指黑胡子不是那家伙，而是那些家伙。明明对方只有1个人，为什么要用复数呢？娜美的反应也证明了这2人的话非常奇怪。注意看黑胡子离去时说了一句今天的酒特别好喝，这句话也非常奇怪，因为就在不久前黑胡子才在酒馆里吐槽酒难喝，怎么现在又认可了今天的酒？这不是互相矛盾吗？要解开这几个谜团，我们还要从后面的剧情找线索。魔古镇的故事属于空岛篇的前奏，而空岛篇亮点之一就是开始铺垫剑吻色霸气，例如安妮路的兴旺，剑吻色能够强烈感受到对方的生息，而路飞的剑吻色还有一个与众不同的地方，擅长感知生物的情感，所以路飞也会在战斗中注意对手的性格。所以在魔古镇的这次遭遇中，路飞和索隆已经开始萌芽了剑吻色，也许感知到了黑胡子体内异样的存在，有不同的声音，让他们觉得黑胡子并不是一个人。
按照我们前文的推测，如果黑胡子体内拥有多重灵魂，每个灵魂又有不同的性格，那么出现截然相反的口味也就很正常了。关于这一点，还有一个佐证：黑胡子在不同时期、不同镜头出现时，牙齿缺口的位置都是不同的。尾田从未给出过解释，如果只出现一次，还可以认为是作画失误。然而这么多年来，这个问题依然还在发生，且从未得到官方的修正，只能说明是有意为之。尾田也许是在暗示，不同牙齿状态下，黑胡子的性格也有一些变化，这是他体内不稳定的多重灵魂导致的。当年在 SBS 专栏里，尾田曾经给过一张七武海小时候的照片，其中就包括了第七，他坐在月下，表情十分痛苦。尾田特地画出了时间，就是为了强调黑胡子在夜晚不睡觉这件事，这对他而言并不是一件好事，而造成他无法入睡的原因，也许正是因为体内拥有多个灵魂，无法让身体平静下来。这种感觉就好像在顶上战争中觉醒了见闻色的科比一样，因为脑海中能感知到的声音太多太强烈，而情绪无法平静。声音其实一直是海贼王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路飞觉醒5档后，体内能发出解放之鼓的声音，不仅能被整个鬼岛的同伴听到，还能被超远距离外的相主听到，这就是来自尼卡的力量，是一种灵魂的呐喊。分析到这里，从恶魔果实与能力者性格相匹配，再到黑胡子能够夺取真正果实的原因，最后是黑胡子多重灵魂的表现。我们将漫画中目前已出现的线索脉络重新回顾串联了起来，还剩下一个问题：黑胡子那独特的身体构造究竟是怎么来的？就目前漫画中的线索，我们还很难下定论。个人更倾向于会是一个新的设定，独一无二。因为像黑胡子这样同时具备2种恶魔果实能力的人，连吴老星都评价为是史无前例。吴老星连尼卡传说都很清楚，但是却没有见过黑胡子这种情况，说明过去几百年都没有出现过。因此，基于目前的设定理解是存疑的。小时候的黑胡子为什么会看过恶魔果实图鉴？又为什么一开始就认定了白胡子的船只？而现在他的所作所为又与当年的洛克斯有各种关联，很难不让人想起38年前神之谷到底发生了什么。但是2岁的黑胡子也许背负了某种命运，他所代表的黑暗与路飞所代表的太阳终有一战。以上就是本期黑胡子能力之谜的猜想啦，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你的看法。我是朱爱本，下期见啦。